歌。为了要悼念他，是集结了众多的明星来合唱，任贤齐也加入，现在歌曲的旋律首度曝光。换你温暖的拥抱，才能有回忆的微笑。我们一起走过，哭着笑着都陪着。曲风简单温柔，又带一点流浪感。这首是吴宗宪写给小鬼的歌，就叫做《这里离天堂有多远》。孤单的时候抬起头看看星空，记得所有的梦想还要继续去冲。说了等等我，说好了等等我。唱出一种紧紧维系彼此的感觉，无论他和大家分隔多远，他们都会像家人一样彼此拥有。昨天mix 到四点，对，到四点多五点，然后就整个弄好了，还有很多艺人朋友都来唱。为了录音这首纪念歌，包含宪哥等群星，甚至录到了凌晨四点，其中还包含了任贤齐。来让一下哦，谢谢。晚间才刚完成演唱会的任贤齐完全没休息，就投身录影，而完整的歌词更是感人。这里去天堂有多远？你的行李带得够不够？你心里还有什么挂念？我一直都在，到我的肩膀来说，喜欢你温暖的拥抱，灿烂又诡异的微笑，默默一起走过，哭着笑着都陪着。慢慢走啦，可以。歌词每句都透露出小鬼生前是多么温暖人心，现在他的离世也让大家留下无尽悲伤。记者陈嘉伦、林丽婷台北报道。